你帮我看一下，这是不是你给我发的笋？尝尝。哇塞，鲜嫩多汁，特别清脆爽口，这个就是咱家手剥笋，咋了？哎呀，我其他的都吃完，就剩这一根了，太好吃！你再给我来一份。还想吃啊？再给你介绍介绍，咱家的笋鲜嫩多汁，刮油去腻神器，特别好吃啊！微咸微酸微辣，这一包是1斤、2斤、3斤、4斤。咱家粉丝点爱心了吗？每个视频都出，再加1斤5斤，下面小黄车给你包邮。